七八个月没有见到了，是吧？哇，一年多了。一年多吗？哦，对哦。这次呢，他也难得来到武汉，我们就把我们一年之前就说好要录的一首歌叫《兜圈》，然后特地找了一把古典吉他，就很适合这首歌，就那种温暖的感觉。这首歌其实也蛮甜蜜的，然后也非常难唱。让回忆值得怀。